结果被原封不动的退回，出版社没收到书稿，所以他后来才找另外一间出版社，比较平静的出版社，怎么样的想法？结果最后大卖。那这大卖结果却又在出书，他已经排定要出书计划了，要做哪些事情？这个都要非常逐渐嘛，要做哪些事情都已经想好，包括书名，它其实原本这三部曲只有一个书名，叫做《憎恨女人的门》，然后3本书在各有一个副标题。在瑞典第一个版本的时候，就用《憎恨女人的门》作为书名，可是到了第2集、第3集就完全改掉了，那就没有依照拉森的意愿，就直接换掉。更不用讲说《罗文森女孩》其实是到了美国版、英国版、英语的版本之后，直接叫做《罗文森》。那刚讲，其实作家在之前就已经先设想好，说这3本书他怎么打书、怎么宣传、怎么样去告诉读者的他的创作理念。现在我完全看不到，所以完全看不到，因为书在2005年出版，可是在2004他出前一个，有一天在家里写上民法倒下去，没有人知道，然后他就过世了。接下来八卦出现了，他其实有一个同居的伴侣，一直没结婚。所以呢，这个同居伴侣，据后来拉森资料之后，他也讲说，拉森其实前面3部小说写完之后，已经在写第4部了，写200多页。但拉森的遗产，他直接是归属于在瑞典讲的难听点，就是非常贪婪的父亲跟他的兄弟。所以后来他遗产就不是跟拉森已经在一起好几十年的伴侣，或是被父亲那边拿回去了。然后呢，他们跟出版社去找了另外一个作家去写的第4部的新的故事，找人代理。所以呢，他也不是从原本的女朋友手边拿那200多页的遗稿来去增补修润，不是，是一个完全全新的故事。今天是8月15日，再过12天，8月27，台湾好像没有赶到才播热潮，但是全世界有30个国家要同步上市这一本，不知道到底能不能看的小说。就拉森的女友也讲得很白，她说这本书我一定会看，但我一定不会买。讲得蛮玄的。好，讲到这些八卦之后，先回过头来，为什么当初拉森写3部曲？这其实是在北欧推理小说有一个很奇妙的传统，是大概写10本去讲你要讲的事情，写10本去讲一个你要讲的事情，是什么意思呢？始作俑者是这对夫妻麦克瓦尔跟泰法勒夫妇，这对夫妇远流有出了他一套马丁贝克单全集10本，我刚刚后面应该也有其中的几本。这夫妇是一对共产主义者，现在已经过世了，但还在。他们在书写的时候，有一段我把他那个写出来的话，就是他们认为警察是保护社会不受罪犯侵袭的人，还是让社会中的无辜者出于报复而犯下罪行的挑拨者。他们有另外一段话去显现他们要创作犯罪推理小说的动机是什么？说我们把创作犯罪推理小说当成是一种解剖刀，一刀一刀划开资本主义福利国家的假象。资本主义福利国家，所以以他的背景，刚提到他们是共产党人，他们信奉的是社会主义，所以他对对于资本主义的批判，以及刚前头提到的北欧成为了社会福利国家的背后是资本主义的支撑，所以他觉得这一连串都是他们看到北欧，以至于他们所属国家是瑞典社会问题的最大根源，而这最大根源里头，过去我们认为拨乱反正的力量是侦探，是警察，可是，在他们故事里头，这些警察其实不过就是国家机器的帮凶而已。这是一个很严重的控诉，而且这个控诉是距今50年前，整整50年他们在1965年的时候写的第一部作品叫做《罗塞安娜开始》接下来的10本书，在接下来的10年里头，也曾经有人问过说他们2个是怎么分配的，因为2个人都挂作者，但他们是怎么书写的？基本上就是
这张明写，下一张我写，然后再下一张你写，因为他们概念非常清楚，非常清楚我知道什么。而要讲这件事情，他也不是在第一部作品当中就抛出来说，其实是这样的一个。他有一个故事角色叫做马丁贝克，是一个警探。这警探是在瑞典的警方高层非常倚重的一位凶杀组的探长。那这个探长呢，他往往就会被调到很多其他地方去调查案件。第一个案件就非常具有代表性，叫罗珊娜。他们发现在河面上，不知道是河还是湖，总之在水上发现一具女性浮尸，一查不得了，他是个美国的观光客，一个美国观光客死在瑞典。1965年，50年前，其实通讯不是那么发达，不是那么的打个电话，网络一接就会联络到对方，就是还时差，还有什么，包括这具死尸已经被泡了浮肿，无法辨别，那你怎么知道对方是谁？再记得是这个人为什么死的？其实，在罗珊娜这部作品一出来就轰动的是，原来北欧其实不如我们想象的理解，而我们是以西方社会来看，1965年的英美的推理出现。他原本觉得犯罪死亡，那应该是这些大城市，我刚提到大城市、大国家才会习以为常的事情。北欧不是很健康吗？不是很安和乐利吗？我这没列出一个表，但是在《经济学人》的杂志上面曾经有过一个统计嘛，这统计蛮有趣的。他说，斯堪的纳维亚地区可能是全球犯罪率最低、腐败最辛苦的地区。所以犯罪率呢，是指10万人当中发生多少件谋杀案的件数。我举几个数据让大家做参考。美国是4.2，10万人当中有4.2件。巴西是20倍，台湾是2.1，丹麦是0.9。最新统计数据，你知道全世界被纳入这个统计的基本上是那个开发中到已开发国家。大家知道最低的是哪个国家？日本0.2。所以有时候当我看那个数据，就想说，那为什么那么多死了人的，然后被谋杀的，被怎么样的，那么多日本推理小说，然后动力会不会写那么多？那显然跟谋杀率无关。然后最高的是已经高到40-50的在哪里？哥伦比亚，然后毒枭横行的国家。但是你就没有听过那些国家有推理小说，对不对？其实有啊。那这边我要老实跟各位讲是，今天虽然谈北欧推理，但其实绝大多数的讯息资讯来自于第一个是中文的中文的资讯，第二个是英文的。所以有非常多到底美国发生什么事情？其实拉丁美洲有推理小说，然后韩国有推理，最近有一些电影啊，有一些戏剧开始演。意大利黑手党也有推理故事，而且还是一个台湾一直没引进非常可惜的一个作者。意大利黑手党黑帮老大的故事。所以这些故事底下，我刚讲到说这样的犯罪率，所以不是只看犯罪率或是案件本身。在北欧推理，在这对夫妻哈和瓦伦跟华勒夫妇的率领之下，他们先找到了犯罪推理小说对北欧的读者或创作者而言，他们最核心的事情是什么？他们要控诉的事情是什么？他们要去找寻的核心问题，不是个人或组织的犯罪而已。这个是美国最在行，为什么他们就会 FBI？ 各位有看到说 CSI 犯罪现场的那种鉴识技术。或者说这个技术，我们会进入到比如说FBI 的犯罪心理剖绘变态心理学这种学术性的东西，他们很直挺挺的针对的是犯罪的调查、搜查的能力，他们缩短了犯罪侦查的时间进度，然后加快他们对于犯罪率的降低，以及把一些高科技的东西纳入进来。这里头没有高科技，但是我会称之为它是一个 low tech 一个低科技，但人的成分很重要。他们所要探索的人成分很重要。比如说马丁贝克一开始，他太太总是问他说：“为什么你不回家？你一直在外面跑，你在外面打，为什么你不回家？孩子的生日你没回来，然后早餐你也不自己就出门。”一开始很那种生活琐碎事情式的在描述马丁贝克办案历程。可是马丁贝克他很自豪的是，案子不能破，
它近乎是一种古典推理小说的名侦探去抓坏人、抓凶手，抓到了天下太平了，即公义，大家会记得你，大家喜欢你，大家会。但后来发现，那个大家好像越来越指向自己。为什么？他发现他的同僚离职，他发现他的同僚有另外的人生规划，另外的在办公室里面碎碎念，但不是在碎念案件的这一点上。他的生活开始发生改变，直到他的终极作品有一个大笑的警察，这书名非常有趣嘛，也非常推荐给大家看。大笑警察，马丁贝克在那个鬼门关前走了一圈回来，性格大变。他开始重新想到说，我干嘛那么辛苦的工作，或是我服装改变，我会开始穿牛仔裤，我会开始去健身啊，开始变得不像个警察，他开始找寻自己是个瑞典人的身份的时候，也慢慢看出说，原来我不过就是我前头讲的，我不过就是一个警察，不过就是瑞典国家机器中的，告诉你要去抓坏人，但他为什么坏？他的坏是国家认定，但法律认定犯了什么罪？但他犯了这个罪的背后，有必要受这样惩罚吗？或者律法的制裁的背后，你有为人民的生活想象过吗？他面对到了困境，以至于他后来马丁被抓到的犯人，有时候是那种，我不会把你放开，我知道你是有可能，我或许会网开一面。最后他非常挣扎的是，我到底要不要离开经济？我到底要不要继续在这边干活下去？他不只是国家机器的一份子，他还是这个国家政权的总统，这样非常难听的字眼出现。所以他到最后一部的恐怖分子，1976年最后，从1965年写到1976年，12年的时间，这10部曲啊，之前会听到5部曲、6部曲、3部曲、10部曲，他竟然用10个长篇小说、10部长篇小说去讲一件，读者读到后面才知道，我经过10年，但其实这个构想他们10年前的写第一本书的时候就完全知道自己要写什么，但他也认定这对夫妻认定，读者是没有办法那么顺利接受的。10年之后，读者跟着这个角色的变化，而这个角色的变化深受影响的读者，才变成后来书写的其他跟进者，包括罗哲宇和作者斯蒂芬·拉森。所以拉森为什么一开始写3部曲？他发现如果开始要去做宣传的时候，你写完1本就去宣传，那下一本要等很久。所以呢，我的3部曲先写好，然后你去做宣传，宣传的每年宣传1本，但我后面可以慢慢写，我一样写10本，跟这对夫妇一样，跟法兰夫妇一样，我一样写10本。所以我们现在也之所以我刚刚会提到说，那第4部曲出来的时候引起那么大的反弹，是内行的读者知道为什么写10部曲，是因为你要讲一个故事，你要讲一件事情，你要花10年、10本书，慢慢的累积。可是拉森在第3部就过世了，后面7本最好的方法，照理说就是照这3本停结束，因为接下来的任何一个代笔者，就算他的亲密伴侣，他一直这个女性一直说，其实拉森跟我讲过后台写什么，我可以来写，但中间出于种种原因，有可能只是遗产的争夺，或是各种分歧，到后面现在第4部曲出现的争议就在于，到底那是不是拉森想要讲的事情，想要讲10本书的事情。通常我不会这么认定英国的作家，不会这么认定美国的作家，但美国的作家基本上会这样想，以至于在下一位这个作家托尼曼凯尔，他就是一开始就笃定要写10本的，但他写这10本呢，他就跑出另外一种，相较于你针对的是资本主义的批判，你从一个社会主义者的批判来说，他这边讲的比较符合一般普罗大众他讲这段话，在故事里头的角度，他在某一本小说的角色里头讲这段话，说以后你就会知道世事自有逻辑，人会杀人，会说谎，会闯空门，会抢劫，有时候还会无缘无故闹失踪。如果你洞察的够深入，就像我现在办的女前新娘一样，就会发现其中自有脉络可循。他进入到的是一个警察看事件思维。
它可能不是针对的对社会平凡，而是在于现代警察它如何，它不是只是一个抓凶手的工具而已，它是有这些思维的，所以这思维是你才会知道说，你如何去面对一个杀人犯，你如何去面对到一个会说谎的嫌疑犯，你如何去面对一个闯空门、抢劫的罪不至死，但他的正义到底要如何去衡量拿捏？搞到后来，这个侦探就得了，我刚才讲的得了忧郁症侦探，就是曼贝尔笔下的叫做韦兰德，韦兰德这个侦探。韦兰德这个侦探，他叫库特韦兰德，他是一个地方的刑事警探，所以他就进入到相较于刚刚法勒夫妇他所写的是一个整个瑞典的全貌，他讲的就是变成一个小乡间，变成一个小地区，一个很地域性更比国家来的小，同样是瑞典作家，比国家来的小的那个区域。他一路写到第9本之后，突然就停住了，因为大家想说你明年就要出，明年后年就要出第10集了嘛。隔了好几年之后，他的韦兰德系列的第10本才出。作家自己讲，他说第10本的书稿我前后回气了3次，一直觉得都写不完。所以这10集其实也写出他另外一个构想要说的事情。那这中间这10本书，早也说算是一个他的代表作里程碑。他也真的在写下一个系列，写下一个系列是讲那个韦兰德的女儿叫琳达·韦兰德。因为10本书它的年份是依据递增的，所以角色也会变老，他女儿会长大，所以这女儿在小时候看着父亲的所作所为，影响到后来女儿进入到了警界的时候，看起来麦克尔要写的新的故事应该是转换到年轻一代的警察如何去思考事情。他女儿琳达·麦克尔的故事才写的第1本，就发生一件很要命的事情。这样要命的事情呢，是麦克尔的作品几乎每一部都被改编成影剧。琳达·麦克尔的故事，这个仙女的故事也快被改编。可是呢，这个女主角后来自杀了。自杀原因有很多种，其中一个最被讲的原因是，当初饰演琳达·韦兰德的这位女主角，经历了南亚大海啸。他在南亚大海啸的现场，然后看到很多人的死去，以至于回来之后就精神有点不稳定，他最后选择了自杀。麦克尔讲的是另外一套说法，他说或许那是原因之一，但身为作家的我认为我要为他的死负责，所以后来有一群人就有一群为其辩护的人就讲说，那可能是麦克尔在描述这个角色的黑暗层面进入到了这个作家，甚至是跟这个作家所处的环境、心理状态等造成的呼应的以后，麦克尔不希望这个悲剧再度发生，所以他回头又去写了父亲的故事，所以他打破了自己的，或者说过去我看到北欧推的常规，就是写10部曲，他自己写的第11本，所以看起来之后再写下去，所以这中间有很多作家他所经历到的故事，搞不好还比作品本身更有趣味性，或者更有值得思考的地方。而这值得思考的地方也反映在他们写作上面。接下来就要谈到拉森。所以拉森，我讲一下前面的时间。第一个，法勒夫妇他是1965年写的第1本作品，然后麦克尔的话是1922年对吧？1922年这部作品他特别讲一下是那时候成立了北欧犯罪小说协会，他们的奖项叫玻璃钥匙奖 （Glass Key）。那玻璃钥匙奖其实玻璃钥匙这个字眼，它是有来由的。它是美国作家达许汉密特某一本小说集的书名，所以就知道说北欧推理其实跟美国的抒情有很密切的关系，以至于拿一位美国作家的书名来当成他们小说奖项的名称。所以后来到了拉森，中间又隔了一段时间，隔了拉森的出道应该算是2005年。台湾看到的译本是2008年，但其实在欧洲第1期的译本是2006到07年这段时间出版的，然后到了美国跟台湾这边的话是2008年到2010年，但刚好是4月2004年。这边提到一个有趣的观点是，拉森本身是一个也相对是左倾的一个作家，他左倾到他成立了一个基金会叫 ESPO， 瑞典 ESPO 瑞典博览基金会 ESPO，
也办了杂志。如果各位有看过书的简介的时候，会提到这一点。这是一个什么样的团体单位跟刊物呢？它特别针对瑞典极右派分子的观察、描述跟对人民的警告。为什么呢？刚刚讲拉森的左倾的倾向，以至于他成立这个基金会是要消弭校园及年轻人之间极右主义与白人至上的文化。他相对就提到，比如说纳粹白人纳粹，然后提到的是比较极端的民族主义，相对他用较为左倾，他不是绝对左倾。如果以那个光谱来看的话，他没有像巴勒索那么左派，但他的确是想站在一个，因为他记者出身，想要利用办一个基金会、卖本刊物以及写小说来去告诉瑞典人民、瑞典的读者，你们要注意这个，以后或许会对于国家，别忘了刚提到瑞典是个中立国，所以在这样子的一个政治跟文化气氛上面的时候，这是我们必须去注意的。对于用犯罪小说书写里头来去描述，而这中间还有另外一个重要的事情是，我们现在很难找到 Larson 的语录，因为他在出书之前的过程，他几乎没有任何的专访。但他朋友曾经提到一句话 ，Larson 非常念兹在兹，就是不平等的观念是所有歧视的基础。所以在北欧，其实平等主义是非常重要，在他们的国家政策，在他们的道德观当中，平等是非常重要，无论是性别的平等、阶级的平等都是。当你有不平等的观念的时候，就产生了歧见，就产生了歧视，就产生了后面会造成更多麻烦跟问题的开端啊。所以在他的小说里头，他就特别去营造了一个我们要如何看待他的主要角色杀人。刚前头我看到的预告片，打扮怪异，然后他又是一个孤儿出身，但是在监护人其实对他有性侵，有过伤害的历史。他又是一个调查能力非常高强的调查员，是个骇客。中间在这个角色的身上贴了多少？我们会觉得他很怪，我们会觉得他很特立独行，我会觉得这种人有点可能需要被管制，可能需要被监督，可能需要被多提防的。当我们在看到这个角色而冒起这些感觉的时候，老师告诉我，这就是歧视，这就是歧视。而这歧视在故事当中的背景里头，你似乎在依赖他的能力去解决案件。那你对他这样歧视是对的吗？或者说他所遭遇到的事情，以及他要去对抗的这种犯罪势力等等，我们只是因为他是一个侦探角色而愿意让他有这些空间吗？就如同福尔摩斯是抽烟斗，福尔摩斯还打骨科碱，虽然大家说骨科碱是不算是非法的药物，可是那些是对的吗？或是因为他是名侦探，所以我就让他做而已吗？另外一个角色是里头的男性记者布隆维斯特，麦克布隆维斯特。这角色呢，他又是一个很被一些评论者讲说他是很反麦克尔的，前面讲的麦克尔的角色。为什么呢？麦克尔笔下的维兰德是心理脆弱的，有许多缺陷的。我们反观来看布隆维斯特，他的异性关系也好，或者说他在记者身份上面，他是一个健康过头的角色。他几乎只是一些道德上面的平凡缺陷，但这样的角色，两个人搭配开始去办案的时候，一来是看到事件的本体，另外一来也是看到角色本身。进而我们可以从中看到北欧推理小说里头去看到性别，会去看到暴力，甚至看到种族。这是在现在我们看到的英美的主流，甚至他比较熟悉的日本推理书籍当中比较常接触的面向。它也变成小说，刚才讲 novel 一个新的字眼，对于大多数读者开始感到好奇。所以我不光是看到北欧推理的地域性，还包括这地域性的背后，作家到底是怎么看待角色的。我看到这些角色非常理所当然，但
对于全世界读者来讲，却是一个新鲜的不得了的一个故事题材。而这故事题材到了有奈斯伯哈，所以说这就是曾经在几年前来过台北书展的一位作家，非常可爱。他可爱是他自己是一个摇滚歌手也是一个攀岩的爱好者。然后他谈论推理小说这一块的时候，他讲到这句话，我觉得是现代推理作家非常北欧的推理作家非常大的一个特征，就是对于我们这一代人来说，年轻的一辈创作者来说，犯罪惊悚电影对创作上的影响比小说远来的大。你就看得出无论是拉森或是奈斯伯这个90年代之后出道的作家来说，他们的故事不会像我们以前认定的北欧文学里头比较冷冽，步调比较慢，可能会打瞌睡，会觉得你为什么还在外头绕，你还没找到事件的核心？这种加快速度的影像化的技法加入，是现代作家擅长，也开始打入到美国主流的主要原因之一。第二个原因很好玩就是当那一年奈斯伯来的时候，我一直提醒着自己跟他有访谈的其他单位讲说，有一件事情绝对不能够奈斯伯。什么事情呢？是一个英国的阅读俱乐部曾经在媒体专访直播上面应该是录影的直播，录影的状况上问他一个，其实他脸马上垮下来问，什么问题呢？他说这对那个主持人问奈斯伯说，有人说你是第二个 Steve Larsen， 你有什么看法？他脸垮下来，为什么垮下来的原因很简单。Larsen 的《龙纹身女孩》是发表在2015年，可是奈斯伯是1997年的出道的，比他早出道的作家，怎么会说你是第二个 Larsen？应该说 Larsen 应该在我后面吧之类的。那他那时候笑笑，没有多说话。但是的确，在他早期的时候，这种书写本身尤其他非常重要的一个，在《哈利波特》它里有一个景刊叫《哈利波特》重要的3部曲故事里头的第一本叫《知更鸟的赌注》那本我非常建议大家去看。为什么建议大家去看的原因就在于，他把过去，他是挪威作家，前头我们3个介绍是瑞典作家，他是挪威作家，他就把挪威过去曾经有过那段跟德国纳粹的历史，在世界大战舞台上、政治舞台上面扮演的角色，把这中间的冲突，以及后面他不知道那是该赎罪，还是该自傲的讲，我曾经保卫过挪威人，即便我选择是投靠德国那一方，投靠事后我们认为他是邪恶的一方的力量，这是中间的挣扎他在透过不同世代的对谈里头写了厚厚一本。现在一本这个两读书是奈斯伯，我记得他应该不是经历过2战的年纪他会这样写的原因完全是，那是一部跟他父亲交代的故事，就是说年轻一辈的人犯罪惊悚电影的创作影响是大的，但年老一辈的人他们是战争的影响是大的，可是他们很没有办法从战争的阴影之后，用说故事的方式不能说轻描淡写，但能够将这一段复杂的情绪给整理出来，所以他才写了这个两读书在一个后来成为奥斯陆3部曲的故事，来描述这一段历史跟犯罪推理小说做结合。所以在这边他跑出的角色侦探以及故事的样貌，到后来因为这样子的犯罪惊悚电影的创作影响，不只是影响在小说家身上，甚至影响到了新的影集。不知道这2部影集各位有没有看过？因为至少左边这一部犯罪谋杀拼图，公视有播过，那它一共播了40集，但我好像公视只播了前2季而已。这点我们如果各位有看过的话，可以分享一下。那另外一部是《边桥一样》，都是这几年的作品。这2部作品有什么有趣的地方或厉害的地方？现场谋杀拼图。谋杀拼图是一部丹麦制播的影集，当年的收视率最高冲上200万的收视率。都知道丹麦有多少人口？丹麦人口只有600万，所以那一天晚上影集在播的时候，3个人当中就有1个是看这一台，
那我相信在你的